桃园航空城从几年前就开始着手规划，并且历任了两届县长。而现在随着在营建署长任内曾经经手桃园航空城的桃园县前副县长叶世文涉嫌贪污，整个案情可能会越滚越大。飞机起降，机场旅客川流不息。为了让人潮带来钱潮，桃园县积极规划桃园航空城，中央也全力配合。我们预计投入的金额大概在5000亿以上，但是可以预期创造的经济效益则高达2兆3000亿以上。更重要的是，这个计划将可以为我们大台北地区创造出超过300000的工作机会。桃园航空城在前县长朱立伦任内通过计划，立法院在1998年通过相关法案，取得法院目标是结合机场捷运成为物流中心。行政院也在101年9月拍板定案。拍板以后，你相关的根据这个范围，才能进行相关的都市计划的程序跟后续开发的程序。航空城、机场捷运啊，产业的再升级，以及这个居住正义等等目标都能够达成。延续朱立伦的政策，吴志扬画出大饼，而朱立伦也曾经以傅格奎的身份回到家乡视察航空城的进度。不过航空城争议不断，如今又和远雄行贿案沾上边。桃园县前副县长叶世文、白手套蔡仁惠都曾经手航空城计划，而这项政策又涉及到前后任的桃园县长，案情会不会向上延烧，各界都在等着看。 UDN TV 梁永森、林志刚综合报道。